的学呀。狗剩，起床上学了。娘，我去上早自习了。狗剩，外面下雪了，路滑，小心点。拿上刚热好的饼子，路上吃。好的，娘，中午放学回来，我要吃白面馍。好好好，你这个小馋猫，中午娘给你做好，等你回来吃。二旺，快出来，上学去了。来了，来了。二旺，你吃早饭了吗？我带了棒子面饼子，分你一半。好啊，好啊，太冷了，到学校吃吧。小时候上学，我们要走很远的路，家里穷，带的吃的都会分着吃。那时候虽然很苦，但是我们都很珍惜来之不易的上学机会，再远也能坚持。